3, 2, 1, action! Anyu, dimakan Anyu! Oi! Diao, cuma! Sorry. 뭐구요? 哎，怎样？有电了吗？哎，还是没有电呢。哎，反正看下隔壁家有没有电。大白天怎样看哦？你没有还电费是吗？我早就还了咯，你才没有还我钱呢。好啦，我电话没有来哎。哎，你们家有来吗？测试啊，有没有人 post 停电？没有，电话在房间。你呢？你电话有来吗？我电话没有电，他手机怎么可能没有电？他都没有女朋友。你电话有电吗？有啦，我昨晚插进针网啊。 差一整晚，不用急，我还有炮兵。没有电，唉，天哪，怎么每次都这样哦？是啊，上次没有 WiFi 就算了，这是 combo 啊，没有电又没有 WiFi， 那你赖哦。重点是又不能开空，又不能吹风扇，热的要死啊！哎，反正现在没有电又热。 不然我们去摸吹 aircon 啊！哇，这个是你讲过最有用的话了哦。喂，可以耶，走了走了。你不要跟我讲你车没有油哦。不是，是没有电。哇，老哎，你车不是还不热吗？不是也是可以跑油的吗？可是我车没有打油。怎么你车没有打油？因为我车也可以走电吗？这怎么你又没有插电呢？哇，老外，你手机没有插车也没有插，怎样会有女朋友？所以我才没有女朋友吗？够了够了，你们两个，所以现在怎样哦？肚子很饿了嘞。哎呀，叫外卖啦！手机没有来怎样叫？啊，算了啦，自己煮啦。是谁之前讲要装电磁炉啦？ 啊热啊！到底几时才有电哦？热死哦！你不是很厉害，跟女孩子放电吗？走，放电啊！我们需要电吗？<笑>很冷哎、欸。你不是很热吗？哎呀，我已经很热了哦！你们这个我在这边都是要我更热哦。你以为就你热啊？我马上热。冷静，冷静。所谓心静自然凉。算了，我还是去冲哎。 熬了，熬了半天了哦，还是没有电。没有想到哦，我们平时开风扇、吹冷气，怎么普通的一件事，现在变成这么奢侈啊！我真的是不懂以前的人没有电到底是怎样活的哦。到底几时才要有电？哎，其实哦，现在这样躺。 也是蛮凉的哦，我们没有穿衣服躺地板，当然凉啦。当然凉啦，你们看。
雪州突发治水状况频密，部分雪州区域今天在面临断水问题，让受影响的民众怨声连连。